个，我刚才在这里等大家的时候，我就随便上 Seek 找了几个，哎，怎么看不到哎？找了几个那个工作的那个。找了几个 job ads， 那个我找了一些 job ads， 大家大体看一下，就是说在 payroll 的各个的不同的，就是从一个 payroll officer 开始。其实 payroll officer 应该就是说你在这个 payroll professional 里面是最初级要做到的工作的一些就是工作要求。然后我其实搜了一圈，然后就发现 payroll officer 和 senior payroll officer 的职工作要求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来，这第一个 ad。是一个，这个大家我不知道有没有看到过这个公司，这是一个 recruitment company， 是一个中介。对，一般中介手里会有大公司和好公司的工作的一个 offer， 然后呢，但是中介的简历一般都会写的比较那不是简历，中介的这个 job ads 一般都会写的比较 simple 一点，因为他们更想就是见到你这个人，然后在他们的系统里面把你的简历存下来。然后这他们说在这里说需要 process weekly and monthly payroll， 所以你就知道了在这个公司是需要一个 weekly 和 monthly payroll， 它的 system 叫 MicroPay Meridian。MicroPay Meridian 其实是我用的时间最长的一个系统软件，然后呢，我也做了一个这个系统里面的一些截屏，所以有需要的同学想要了解这个系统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对你们之后找工作很有帮助的。这个 MicroPay Meridian 也叫 Sage MicroPay， 它其实是一个名字，是一个 provider。他在去年的时候，这个公司这个 payroll 软件是从200，就是员工数量从200到1000人当中用的最多的 company 都是 Sage MicroPay。其实题外话啊，对我来说，我做过这么多公司里面的 payroll， 我最喜欢的 payroll size 就是400-500员工到1500之内的，再大了做起来就是大家每一个人做的工作就是很细分化。做不到一个 end to end payroll， 对，太小的话就是我就会觉得太闲，我比较喜欢忙一点的工作，然后另一个就是 data entry for new startup， 这是我们这节课要讲的，还有 employee changes 这节课要讲的 termination， 我们有专门一节课来讲 termination， 下一个是 review a time attendance data。这个我们这一节课会讲到，在 timesheet 里面会讲到，就是例如你做 pay 的时候啊， employee 发过来 timesheet， 你怎么来处理？ leave calculation 这个地方在这节课会 cover 一点点，不会 cover leave calculation， 但是会给大家 cover 一下各种 leave 有什么不同的地方。然后 month end assist， 你看 payroll officer 只是在 assist month end。然后 award and EBA interpretation， 这个一般不会在 payroll officer 的工作要求里面出现，因为如果有 senior 或者是 payroll manager 或者有 HR 的话，他们其实是对这个 award 和 EBA interpretation 是做的最多的。大家知道什么是 award 吗？不知道啊，我下面会讲。然后会做 reconciliation of superannuation and payroll tax， 这是一个 monthly 的一个过程。然后有一些公司会做这个 superannuation， 有做quarterly 的，如果员工不够多的话会做 quarterly 的，然后公司特别大的话会做 formally， 然后 assisting with payroll queries and payroll inquiries。 payroll inquiries 就是一般employee打个电话问呢，哎呀，我例如我工作一个小时多少钱呀，然后什么是开张 loading 呀，
我工作了两个星期，我应该有多少 leave 呀？一般就是这样的，要不然就是我的 tax 呀，为什么 tax 这么高，要不为什么 tax 那么低，在我们下面的课程都会 cover 的掉，每一个课章节都会讲到 payroll inquiry 一般是这个。另一种 payroll inquiry 就是一般你处理完那个 payroll 的时候，第二天 payslip 一发出去，就大家就开始打电话了，哎呀我的 pay 算错了，少赔我这些钱，多赔这些钱，大家就要开始就像做侦探一样来看到底为什么是赔错了，什么地方赔错了，好吗？所以这个这是一个 payroll officer 的responsibility， 基本上就是像是保姆一样来看大家，就是从 employee 进公司来给你建档，来处理你的就是 pay， 然后再给你做 leave， 管理你的 leave 啊，管理你的 staff benefit， 最后你走的时候给你做 termination pay。所以这就是一个 end to end 的一个 payroll processing， 然后这个工资水平大约是在7万左右，这样的一个工作。其实现在 payroll officer 的工资很高，大家来看一下这一份工作是在35到40块钱一小时，大家谁能告诉我这个一年大约的年薪是多少？看这个数，大概在7万多到8万。对，对。就是当时他 including super， 对 including super， 但是我们都看 base， 因为你 super 不到你离开澳洲或者是说退休那天，对，拿不到手。除非你是 working holiday， 你可以提前拿。对，你可以提前拿到，但是你要保证你不回来。对，但是就是我其实在这里，那大家都明白这个，其实在这里就是有个小技巧，你看 hourly rate 的时候，一般乘以二就是你的年薪大约，所以40乘以2就是大约8万的年薪。所以这也就是说，有的时候你在 set up employee 的时候也是，如果是 employee 有一个 file 是8万5的年薪的话，你如果输进系统里面，他给你算出来每一个小时只有35的话，那几乎是错的，对吧？这是一个大体的 checking， 一个小 tricks 啊。然后中国人都比较好理解为什么，但是我老一般都搞不明白。看这个 payroll officer， 他是一个full time 的 contract work， 一般会 pay 的稍微高一点。然后呢，这也是 paid personnel， 也是一个 agency 的一个工作。他也是说要 end to end finally payroll processing， 然后 assisting with payroll related function including payment for payroll tax， 就是 month end PAYG tax。 这个 PAYG tax 呢，是你每个 pay 都要 withhold from employee's pay，然后 depends on 你那个公司的大小，然后我们来就是这个 payment 的那个 frequency 是不一样的。还有 payroll deduction， process payroll deduction， 这个其实也是很简单的，例如 employee 要做一些 donation 啊之类的，都是可以 go through payroll deduction， 也可以自己做的。然后 workers compensation， 这个是在我们中间要讲的比较这是比较 advanced 的一个 payroll function。 然后还有 superannuationset up new employee， 这节课我们要讲的 maintenance employee record， 就是 employee changes， answer payroll related queries ad hoc， 所以这就是payroll officer 的一个职位。我们来看 senior 没有什么区别，就是 process payroll， manage job action plan， 然后 post payroll journals， payroll journal 是 payroll 和 assistant accountant 啊和 accountant他们那边做报表一个互动的一个过程。一般系统允许的话呢，它其实就是一个 generate 一个 report， 然后来做 balancing。 这个我放在我们的倒数第二节课了，如果大家到那节课就是还可以再接受的话，我会来讲这个 payroll journal 是怎么样来 produce 一个 payroll journal， 然后做它的 balance。 然后有 balance sheet reconciliation，就是各种的 payroll payment， 这也就是一个 accounting 的 function， 也就是说你看你系统的减了多少和你自己银行出去的多少，到最后能 balance 起来就对了。然后 payroll reporting， 这个 payroll reporting 就是 payroll 要做各种 report。 payroll 在公司里面有一些公司是在 HR 部门下面，有一些公司里面是在 finance 部门下面，所以他做的东西几乎都是一样的，无非就是在 HR部门下面的时候，你要帮 HR 做很多 report， 他们就特别依赖你。你要今天给我员工有多少，给他数一数；明天给他报一下 full time 有多少，
然后呢，就是这些 reporting 这些东西在我们后来也会讲到。如果在 finance 下面呢，就会偏 finance 那边的 reporting 啊 calculation 啊，还有 bank reconciliation 啊，那方面会多一些。但是没有什么具体大的区别，然后每个公司也没有什么太大的difference， 也没有什么，无非就是我发现越大的公司 payroll 越容易落在 HR 部门下面，稍微小一点的公司，像是2000个员工以下的或者1500个员工以下的，都是 payroll 大多数都是在 finance 部门下面的，也不是 100% 啊，像是 Giorgio Armani， 员工大约不到1000个，他还是在 HR 部门下面的。然后 onboarding staff， 这个也就是 new employee entry manage leave and payroll request。 所以 payroll 看大家看，从 payroll officer 到 senior payroll officer， 他的工作的要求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的，无非就是 senior 需要做一些 reconciliation，但我相信我们做 reconciliation 都没有问题的，因为我们对数字的敏感度都很好。那大家看完这些 ad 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我想知道他因为我之前不是看那个上面有就是招聘的广告吗，他就写的说至少都要，我感觉至少都要1到2年、3年的工作经验，然后或者是有时候需要用那些软件呀，各种不同的。我就感觉想知道这个。在找 payroll officer 这个职位的时候，其实，他们不会对你要这个，就是对软件的这个使用，他不会要求的特别严格，因为他都会就是提供培训。就包括我们公司新招一个 manager 进来的话，我们也都是要进行培训，不管是你哪个 level 进去，他都会进行培训的。这个前面的这个工作经验，这个就是要看大家就是在之后这个简历的这个撰写上，还有自己在这个课程里面学到的东西怎么用到你的简历里面去，怎么去包装自己。在后来最后一节课，就是我们是专门来讲包装这一块和简历啊，怎么样就是没有经验也可以找到一个需要有经验的工作的这个职位。我也其实也是这样开始的，我也是没有经验开始找 payroll 的工作，也是找得到的。对，那如果是说大家都必须有经验才找到工作，那谁都找不到工作了，谁都没有经验了，对不对？我们就是可以加一些，例如说我做一些就是 part time 工作啊， contract 工作呀，我做 volunteer 啊，我做过一些这些东西啊，然后写到你的简历里面去，然后到时候简历的话，我想 Wiki 也会给你们做一个，就是说是一个简历的一个装修，然后做的好看一些，然后找工作也容易一些，而且找工作也很有技巧的。最后一节课会讲，这个就不讲多了。然后大家还有别的问题吗？没有，我们就开始讲我们的课件了。我们这个课程就是每一节课是4个小时，然后呢，中间上到1小时50分钟的时候呢，我们会 take a 10 minutes break， 然后其他时间大家就是如果有事情的话就可以自己出去解决一下，然后手机是要调 silence 的啊，叫那个课堂的录，然后如果有问题就随时举手问。payroll 我刚才讲过了， payroll 就是说从employee 进公司，我们就开始给他们建档啊，然后来管理他们的 payment 啊，管理 employee benefit 啊，直到 employee 离开这个公司呢，我们再给他算他的 termination pay 啊，然后给 Centrelink 发信说这个人走了，最后一步不是必要的，只是有 employee request 才会做。然后我们 payroll 一共有5个 session， 第一个 session我们来讲 award 和 new startup package with timesheet， 这就是最基本的一个 payroll 需要知道的一个 knowledge。 payroll 大多数呢是 guideline by fair work fair work commission， 然后还有就是 award 你怎么来 pay， 需要根据这个 award， 或者是有一些大型的公司它会有 enterprise bargaining agreement。之后我会稍微带过讲一下一个 recruitment process， 让大家了解一下就是 payroll 跟 HR 这边的联系，以及 payroll 遇到问题的时候呢应该去问谁，找谁解决，怎么解决。
Fair Work Commission， 大家都知道 Fair Work Commission 是来保护员工权益的一个部门，它提供了很多就是就是关于 pay guide， 就是你来怎么 pay 这个 employee， 然后你的工资怎么 pay， 然后 leave 怎么算 leave 怎么 pay out， 然后还有就是 award， Fair Work 提供了很多 award 和 any employment。 你大家在下面我给了一个表格，可以看到就是如果你做的公司足够大的话，你会有 employee 从不同的 state 都有。 Fair Work 不是 governance 所有的就是 employee 和所有的 company 的。 Fair Work 在像是 New South Wales 它指 government 这些 public service 的private service 的，像是 public 呀 government 那些人啊，他们有他们自己的 crown employee award， 所以他不受 Fair Work 的保护。所以到时候就是大家可以留着这个表，像是有一些公司他们是处他们有员工在所有的 state， 所以在你处理这些 employee relation 的时候呢，就要 refer to 这个表，但是这个表不是一成不变的哟。然后如果你要是两年之后再用这个表，一定要去 check 一下 Fair Work 的那个 website。 下一个东西我要讲的就是National Employment Standards。 这个 National Employment Standard 我们也叫 NES， 来面试的时候如果有人问你什么是 NES， 大家就应该知道什么，就是这个下面的这十条 minimum entitlement。在这十条里面 Fair Work 规定了这十条是给所有的 employee 的，就是在刚才他 governance 那些 employee 里面，这十条是必须得 meet 的。第一个就是 maximum weekly hours。 在给大家的那个USB 里面我放了一个 document叫 Fair Work Information Statement。 那个 Fair Work Information Statement 大家可以读一下，然后呢课后的时候可以读一下。这个是我们的最后面第十条，就是 Fair Work Information Statement 是每一个员工来公司的时候呢，你 HR 部门必须要给一个 New Starter 这一个 Fair Work Information Statement， 每一个员工都必须收到的。它里面讲的东西呢就上面的九条。okay. 然后他讲 maximum weekly hours， 这个就是说每一个员工呢每一个星期最多做38个小时 plus additional hours。 这个 additional hours 就要来看你工作的这范围还有 expectation 了。然后Fair Work 没有对这个 additional hours 怎么来定义，所以这个一般是按照公司里面一般不说的话，就是三十八个小时每一个 week。 到现在还有很多公司是处理40个小时每一个 week， 你公司来做每天做8个小时，做5天是40，对不对？然后很多公司现在还是40，他把那两个 hour 算为是 additional hours， 算为就是说 acceptable 的 understandable 的，在你的这个职责范围里面要做的，就是 maximum hours。 他但那个两个小时也应该是 1.5 times pay 的，对不对？不会的，他不会 pay， 他这个地方他不会 pay overtime。那要看你 sign contract 的时候是怎么写的，对不对？对，这个其实就跟 HR 就有很大的一个联系了。在你做 contract 的时候，对，他给你做这个 letter of offer 的时候，他上面就会写到你的 ordinary hour 是哪天到哪天，从这个点到这个点，然后 take 多少 break。一般他们的语言呢就会把这个 additional hour 差不多就给你算进去了。而且再就是现在嘛，公司里面就是都是很 relax 的，他不会就是说看你哎8:01来了8:15来了你必须得做到就是下午4:15啊或者5:15再走。所以一般像是这种 maximum weekly hours 对我们这种做 office 的人来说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你要是有的时候就是现实生活是你如果有的时候要加班你做不完了，但是在这个在 employer 对你的 expectation 是我希望你这个工作在这段时间能做完，但是你没有做完，你 stay back 去做这个，我算作是你应该做的时间里面去，是这个样子的。它是作为一个可以理解的一个，就是我给你的工作没有超过就是这个时间做不完的一个标准。对，然后这个 maximum weekly hour 现在大多数 apply 的是在 shift work frontline，
例如像是我们公司，我们公司是做 not for profit 的，然后我们公司是是有很多 staff， 然后他们是我们的 front line staff， 他们是 look after people with disabilities， 他们去照顾那些人，是 24/7， 然后他们的时间呢，我们就要严格的按照那个 award 的要求给他那个 maximum hours， 他们的 hour 不能超过 maximum， 如果超过了，我们是要 pay overtime 的。OK， 还有就是第二条就是 request for flexible working arrangement， 这个是给 employee 如果跟公司超过12个月，可以开始提一些 flexible working arrangement， 例如减少 hour 呀， working from home 呀，然后就是这些一些 staff benefit。然后 employee 也必须得在21天之内给 employee 一个 response， 例如我接受还是我不接受，我不接受的话要给合理的理由。第三个是 parental leave， parental leave 就是说的是如果一个 employee 跟是产假，对，是 employee 跟公司有工作超过12个月的话，他 take a parental leave， 他可以有1年的 unpaid parental leave from the company。 每个 company 的规定是不一样的，但是 NES 是说 unpaid parental leave， 像是我们公司 parental leave 都是 paid 的，他不止拿公司的钱，还可以拿政府的钱，增加另一个的钱。对，嗯，我来看看这边还有什么我想单独要加的东西。对，然后这个 parental leave 男生也是有的，不止女生有，男生但是没有12个月那么长。男生有 unpaid 的10个星期，然后 Centrelink 赔2个星期，然后他这个 parental leave 那个 pay Centrelink 的那个钱是他的那个 minimum rate， national minimum rate， 他每年都在涨，从原来的16块钱呀，现在已经涨到将近19块钱了，18.93块，现在是，对，他是最 minimum rate 发18个星期，嗯，这个后来也会讲到，然后后面是 annual leave， annual leave 最National standard 的就是每一个员工一年至少要有4个星期的 annual leave， annual leave pay。 personal leave 和 care leave， personal leave 以前叫 sick leave， 现在他们改名叫 personal leave 了，就是不叫 sick 了。personal leave 一年是2个星期10天，然后呢 part time， 对， annual leave 也是 annual leave， personal leave 呢这些 entitlement 它都是 prorata 的到 part time 的，也就是说如果 part time 你一个星期只做4天的话，你一年就8天的 sick leave、yeah. compassion leave。 对，我来讲一下这个这个 cares leave。 cares leave 就是说如果你的 immediate family 生病了的话，你就可以从你的 personal leave 的 balance 里面来请你的 personal leave 去 look after 你的 immediate 的 family member。我说 immediate family member 不是说每一个 family member 都可以，就是说你去照顾公司赔你钱，要证明是 immediate family member， 例如你的 spouse、 你的 kids、 你的 parents、 你的 siblings， 对。然后还有一种情况他们也作为 immediate family member， 那就是 people rely on you， 就是有一些人他尽管跟你没有什么血缘关系，像是 adoption case 啊这种的，或者说有一些 flatmate 跟你住在一起，但是他是 rely on you， 他需要你的经济 support 呀，或者是一些别的 support 来照顾他才能生活的，这些人呢你也可以就是请 cares leave 去照顾他们。 compassionate， 如果 immediate family members 包括就是岳父岳母这样子的，我们说的是 parent 可以包括，可以的，对。而且这个其实在真正你工作当中的时候呢没有那么严格，因为就是在看那个 manager's discretion， 有些我还见过他们 manager 就是批就是不是在 personal leave 里面批，是在 compassionate leave 那边批，他们自己的 pet die 了他们也要请2天假。然后这就看就是个人跟 manager 的关系，这个 manager 愿不愿意批你这个 leave， 但是一般你有 medical certificate 他们一般都会批的。而且在这个地方每个公司的就是我讲东西可能会讲的散一点，大家有问题就是可以提啊，就是personal leave 每一个公司的要求是不一样的，有一些公司要求是你去请这个假的时候你必须得给我 medical certificate，
有一些公司不是，他说如果你星期一和星期五请你就给我，或者你每个 public holiday 前一天后一天请你就给我，其他时间我都不要，如果你不给我我就不pay。这个也要看公司的 policy， 有时候去的话可以问一下 HR， 问问哎你们这个personal leave 是什么 policy 啊，或者他在公司做 induction 的时候也会说你要请 personal leave 啊，我们有什么要求啊，像是我们公司就会说你一年请超过四天我就要跟你谈话，可是我们这是公司新出的，然后我们也觉得很无奈啊。为什么一年超过四天就要谈话？就是一个 HR 的一个 policy。 嗯，对，我问一个问题，如果是女性她怀孕了她去正常的去检查，这个是应该在请在 annual leave 里还是 personal leave？ 有的公司它是不承认 personal leave。 对，可以不承认是 personal leave、因为 personal leave 和 carers leave 是要 illness， 对，你 pregnant 你不属于 illness， 然后呢它就可以不批，但是有的 manager 也批啊，我有很多同事去 parental leave 之前把所有 sick leave 都用完了。但是产假的话去到医院可以有 medical certificate， 他会给。 对、但是他说了 fair work 说了你要是pregnancy related illness、你不是说是你那个，但是你如果孕吐啊就吐的不行啊不能去上班当然可以了，但是你如果就是说去做正常的 check up dental check up eye check up 这种其实都不应该走你的 personal leave 的，像你可以 pre-plan 的一些就是 check up body check up rather than 你 sick illness injury， 其实它不需要，它不需要就是不可以走 personal leave。 嗯，对，但是这就看每个公司每个 manager 的手的松紧了。对，一般你处理这种问题，在公司超过两百个员工的话，一般你只收 leave form， 只要他上了你就 process， 只要他上了你就 process。OK。那个 compassion leave 和 personal care leave 都是两周呗，就是一共两周。什么意思？就是那个每年一个员工是 entitled 两周 two weeks。没有 compassionate leave 不是两周， compassionate leave 是就是它跟 bereavement leave 是一样的，就是如果有你的 immediate family 啊有 death threatening 的 illness， 就例如说的不好听就是快去世了，就是生病的特别严重了，没有什么 limit。 对，它每一个 occasion 它是说 occasion 的，就是我有很多员工他们就是来你看有一个人就是 heart attack 了去医院了，就是快生病了下病危了两天，然后到没有了人没有了再给两天，去 funeral 啊去 compassionate， 这个 compassionate leave 这个观点是很重要的，它是 each occasion， 不是说这个人从生病到去世我就给你两天，他如果有可能今天进去好了出来再进去又好了出来进去又好了，每次都是两天。然后这个对，还有就是他去参加 funeral 每个公司要求也是不一样的。像我以前有工作一个公司，他每次都是要那个报纸那个铺告，所以我们有一个员工一年能给我五个铺告。就反正就是来证明他要去参加这个 funeral， 那个人 funeral， 所以每次都是两天的 pay， 但他可以申请一天，我们不必要非得 pay 他两天，看 manager 怎么 approve， 他申请两天 pay 两天，但他申请一天我们只需要 pay 一天，不需要 pay 两天，我们不需要说就是你申请一天哎我再给你一天你再休息一天。嗯，可以累积到下一年吗？不可以。Personal leave cares leave 可以， compassion 的 leave 没有 leave balance， 它是发生在 case to case 的一种情况下。那个 compassion leave 的话您说是 in case 这个时候可能两天下次会两天，那我们可不可以公司的 policy 确定是 up to 12 months 最多只能给多少天？不可以的， AS 规定了如果你有这种 family condition 就必须给时间，你就必须得 pay，但是 compassion leave 必须得是 immediate family， 跟personal cares leave 是一样的，就看你这个 immediate family 有多 immediate， 还有你 manager 手多松多紧。对，因为我记得好像我们公司当时写那个 handbook 的时候有提到 compassion leave up to 12 months 最多只能请多少次，他可以问你要 evidence。 哦，但是你如果有 evidence 他不可以不 pay fair work cover 他们。嗯，但是不可以写说我上线你只能批，你不可以这样的。对对，是不是之前老的 policy 那个 personal 和 carers leave 是不累积到下一年的？没有，都是可以累积的。personal leave 是可以积的，但是只是你离开公司的时候大多数公司是不pay的，有的公司会pay，这个我们在 termination 的时候会讲，pay的话就处理起来就比较复杂了，所以大多数公司选择的都是不pay的。
然后 community service leave 啊，哦，还有 domestic violence leave， 这是新来的。这个 domestic violence leave 呢，每NES 的规定是一年五天安排的。然后我们公司呢，各个公司情况不一样，我们公司是五天配。然后我们公司特别好玩的是，那天黑超跑过来问我说，哎，我们要开始实行配这个 leave 了，你觉得这个 leave 叫什么名字好？我说就叫 domestic violence leave。 他说不好啊，这样人家就知道你有 domestic violence 了。那我说你就是换个名字，人家也知道是干这个用的呀。但是我们到最后还是取名字叫 special leave， 他为了 protect employee 的 privacy。 嗯，但是每个人只要看到 special leave， 你就知道你是去这个 leave 了，你也没有别的 leave and special leave， 对不对？所以我其实有的时候就很不理解为什么还要再给它另起一个名字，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的，因为这个名字比较短。你的 paycode 不会显示特别长。然后这个地方正好讲到了 privacy， 就是做 payroll 这个职业有一个特点，就是我们不论你看到的在系统里面看到的任何东西，你收到的任何软件 employee 问你的收到的任何信息 employee 问到你的任何问题都是 strictly confidential。 我们不可以就是说在吃饭的时候午间的时候谈论，或者是说去找 manager 说，哎，你看这个人拿这些工资，我要跟他拿一样的，不可以的。这些是不可以讨论的问题。你可以讨论 generalized， 例如 superannuation 是拿 0.5%， 你如果 take 这些你如果就是可以做 leave， 就是你一年可以 take 这些 leave， 你一年 accrue 这些 leave， non sick leave 你过多少年你就会有，这些东西可以讨论，但是 employee specific 的不可以讨论。在这个地方加一点，就是如果其实现在很多人做贷款嘛，然后找工作啊，他们都会 employment check， 很多公司也会跑过来问，就是他找到下一家工作，哎，他会跑过来问我，这个人跟我说他公司当时是这些，你给我确认一下。我说不可以的，你除非找这个 employee 给我 sign 一个 written agreement， 我才能给你 disclose， 不可以就是 disclose 任何 information， 就是没有 employee 的 consent 的情况下，这个不只是 employee 的 consent， 就是任何人包括他的 spouse。girlfriend 呀 wife 呀打电话来问啊 father 呀 mother 呀不可以。你可以 disclose， 但是你必须得打电话问他，你说来，哎，你的 spouse 打电话问我你的 pay 的情况，我可以 disclose 吗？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他是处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状态下，他是不是准备离婚呢？这对啊，他是不是还是 happily married 呀？你永远不知道他是安的一个什么样的 ground， 不可以给 strictly no。Centrelink 会问 ，Centrelink 可以给，但是 Centrelink 他很少打电话给 ，Centrelink 所有的都是发 email 给你一个表格，写我要这个人的 information， 你把它填好了发回去。只会打电话的就是 mortgage 问，但是 mortgage 呢，我的做法是一般让他给一个 written 的 consent form， 然后我再去找 employee 再问一遍，你是不是有没有跟他去 apply 这个 loan。 所以这个地方一定要小心 ，deal with the employee information 一定要小心，不可以 leak 任何 information。包括你within the company， 有的时候会有别的部门过来问，哎，给我一个 employee listing， 你就要看你这 employee listing 他要哪几个，要 date of birth 吗？要 home address 吗？要 mobile phone 吗？可以给吗？要去问 HR。看这个部门要用这个 employee listing 是做什么用的，所以 HR 是我们 payroll。process 的一个坚实的后盾，如果他说可以 get written confirmation， 然后我们就去 process， 如果实在是怕的话就发给 HR， 说 HR 你检查一下再发给他下面。所以就看你怎么 cover yourself， 一定要小心 employee information 不是说谁想要就可以给的。我刚才还想讲什么来着，我忘记了，但是来了再讲，因为这应该是我想讲一个比较有趣的事情，但是对，想起来了，就是我在说打电话 confirmation 的时候，最近呢，就是如果你们最近找工作，也可以就是如果面试的时候呢，可以给你们这样一个小例子，就是最近呢，就是因为有那些就是internet security 的问题，现在很多员工就是发 email 进来说，哎，我要改我的 bank detail， 然后如果你直接给改了。有一个可能性就是这是一个 spam。 我有一个同事，他是他的 manager 发了个 email 说，哎，在他 payday 那天跟他说，哎，我的 bank account 变成这个了，叫他的名字都是叫对的，你给我改掉 update 一下。然后呢
我那个同事他就给 update 了一下，不是我那个同事，我原来的同事现在在另一个公司上班，他当时跟我讲了一个故事，然后呢他就给 update 了， update 之后呢在 pay 就是 pay closure 最后那个部分他就觉得不是很放心，他就找他 manager 问了一下，说哎你看这个就是这个 bank account 是不是你的，他那个 manager 就说我从来没有发过你这个 bank account detail，所以现在就是 employee change bank account detail， 如果不是从他公司的账户里面发出来的话，一定要跟 employee 确认一下，你确定就是要改吗？你要改我就改，不然的话你改了之后，他的 money 就到了别人的账户账头上里面去了。Community leave， 大多数在这里讲的就是 jury duty， 作为就是 Australian citizen 啊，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去 attend jury duty。每年呢 ，NES 说。就是只需要 pay 10天的 top up pay， 大家知道什么是 top up pay 吧？就是你去做 jury duty 的时候呢，它其实是付钱的。例如他，但他一天 jury duty 就是说，有人去，有就是我现在就是中文也不好，英文也不好，就是去 court 的时候，需要我们这边就是在这边的这个法律这边需要有的时候有一个 jury 的一个陪审团。他们就要去听这个审理，然后给建议，这种东西是compulsory 要去的。但是如果你收到这封信呢不想去，你也可以写信跟他说你有例如要照顾孩子呀，可以的，可以不去，不去参加，但是你必须得给他写信，他要给你 confirmation 回来之后说你可以不去才能不去，不然你会有 penalty 的，这个是这样的。然后 jury duty 的话它是一年 NES 说的是一年是10天的 top up paytop up pay， 就是说 jury duty 他赔很少的钱，你去一天他就赔你大约就是几十块钱，然后剩下的那些钱呢是 payroll 要给他 top up pay 出去的。然后呢实话是呢，我做了这么多年从来没赔过这个 top up pay， 我们直接就是按照他的正常的 hourly rate 给他赔了，像 annual leave 一样给他赔，但是只是按照 jury duty 的 leave 给他赔掉了。但是如果有的 employee 特别要求特别严的话，他会要 employee 提供 evidence， 看这个就是 court 付给了他多少钱，我们只要 pay 这个 difference。例如一个 employee 一天，他如果正常上班赚180的话 ，jury duty 给60块钱，我们要 pay 120，就是这么一个概念，十天的，剩下的我们就不需要 pay。但是我的工作经验就是，还是做过这么多地方，你做多少天我们 pay 多少天，是这样子，然后 long sick leave， 它这个 act 每一个 state 都是不一样的。我们再后来呢，我会把 long sick leave 放到一个表格里面，给大家把每个 state 的区别呢给大家区别出来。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我就不深讲了。long sick leave 就是一个奖励员工忠诚度的一个一种方式。你就是工作10年，我给你2个月的 long sick leave。然后下面就是 public holiday。public holiday 的话，就是 employee， 如果你是 full time and 就是 part time employee 的话，如果你不 work on public holiday， 然后这个 public holiday 呢又 fall 在了你的正常的工作的那天，我们就要需要 pay 你 public holiday pay。这个后面呢，在我们讲实例的时候也会讲。就是什么时候赔，什么时候不赔，每一个 state 的 public holiday 是不一样的。我大体截屏了一下这些 public holiday， 大家可以看 New South Wales 是 public holiday 数量最少的。在这里讲 public holiday 不只是就是这个 national standard public holiday， 它还有很多 local 的 public holiday。如果你们去大型的 payroll， 就是去大型的公司的话，他们有 employee 在不同的 state 的时候，你几乎每个月都要考虑一下这个月有没有 public holiday pay 要 pay， 其实是很头疼的一件事情。然后最后是 notice of termination and redundancy， 这个是我们要在 termination and redundancy 的那一节课里面深讲的一个东西。它NES 提供了你在 terminate 一个 employee 的时候你要给多少的 notice， 它一般是根据你 years of service 来算的。
然后 redundancy pay 也是，也就是说我要 redundant 这个 position， 你要离开这个公司，我要付你多少钱，也是根据你 years of service 来算的。到时候我们会有具体的实例来 calculate， 还有根据 tax， 它的 tax 应该怎么算，根据 termination redundancy 怎么算。最后我说了这个 fair work information， 就是我在里面给你们包括的那张纸上面，就是这个东西必须要给所有的 employee。好，这个讲完了，大家有任何问题吗？就这个 long service loading 啊，是有 loading 和 long service loading？ 没有 loading， 这个是没有 loading 的。没有 loading， 它只是给你两个，就是按照你的 rate 来给你一个，比如说你有两个月的 long service 的话，还是 depends 看你是 full time part time 还是开久。没有，因为像我们公司的话 ，annual leave 是 loading 的，因为 annual leave 有7.5%，百分之7.5%。对。因为它是 warehouse 形式嘛，就跟巨货一样的，就是是有15%，是7.5% loading。那我就在想说，他弄，如果说一个人，女员工已经工作了7年8年了，前两天问我说，哎，我的 long service 例子是有 loading 吗？这个问题，我说，哎，我要细看一下。没有的。我突然想到这个问题。long service leave 是 normal pay， 没有 loading 的。normal pay。嗯，开脚也有 long service leave。这边需要注意一点，就是 casual。我做过很多公司 ，casual 他们从来不给他 accrue long service leave， 其实是错的。casual 你做满了10年也是要 pay long service leave 的 ，OK？ 它pay法不一样，每一个 state 的pay法不一样。它有就是有看 average weekly hours time your ordinary rate， 或者是有 average weekly 就是 payment times 你的 entitlement。到时候会在每一个 state 给大家列出来。需要升学的同学们自己可以去看一下那个比对的表格，算法不难，就是理解起来就是每一个 state 不一样的这种规定啊，算法啊，这个比较难，但是有那个表格也就好办了。下面我们来讲 award， 刚才问过大家，没有多少人知道什么是 award， 是不是？我对对，我知道你知道 award， 但是大部分同学不知道什么是 award， 是不是？Award 不算是最低的标准， Award 是根据你各种不同的行业，我来规定你的 pay 怎么 process。它是规定了你最低的标准，就是在这一个行业里面，你这个 pay 最低的 process 的这个标准。Penalty rate 啊，你在 holiday 工作的什么 penalty rate 啊？对对，他讲的就是你的 minimum pay， 就是，然后讲 minimum pay， 这个连着的就是说你的 pay classification。Pay classification 也就是说你做不同的行业，例如你如果是一个 driver 的话，你有2年的工作经验，开2年车和开3年车，你的 pay classification 是不一样，有可能不一样。我只是举个例子啊，到实际上呢是要看各个 award 它是怎么分的，但是它就是个 award 这个系统呢，就是给你这样一个系统来区分有不同工作经验，你的工资是18块钱一小时，19块钱一小时，20块钱一小时，你是 pay 的就是最 leading hand rate。你还是 pay 的一个 frontline rate， 所以它在这个 award 里边会特别细的规定，就是你的 minimum rate 是什么，你做到这一个 level 的 minimum rate， 不是所有的。就例如你如果有了3年的开大型 truck 的经验的话，你就不可以就是 pay 到 minimum rate， 就是开2年的人的那个一样的工资，不可以拿一样的工资。这里边会讲 penalty rate， 也会讲 penalty rate， 就是说大家就是像我们这个行业，我们公司很多人就是做 optional shift 呀，他下午1-2点开始上班，上到晚上10点，这种就是 penalty rate optional， 或者有时候 night 就像是10点做到第二天6点，它算是 night， 这是 penalty rate。 Saturday Sunday 算 penalty rate， 每一个 award 它怎么算这个 penalty 都是不一样的。那它这个 award 里面算数吗？比如说规定的是40块钱一小时，这40块钱里面算有数值来没有吗？这个 award、就是、super 你想的太早了。 award 给的都是你的 base rate， super 是要看你整体的 pay 的 condition 来 pay 你的 super。 我们在 superannuation 的时候也会讲，然后它只是说你的 base rate， 如果你18块钱就是 base rate 18块钱，你不可以给它算上 super。 okay， super 是另外的。那个 penalty 有没有什么 penalty 要看，我讲 super 也会讲 super， 牵扯一个东西叫 ordinary time earning， 很好理解，就是你 ordinary time earning 就是字面意思，你正常我让你工作的时间赚到的钱。对，你如果是 overtime 赚的我不赔，但你如果是 ordinary time
我做 penalty 了，你让我平时都是周下午做，我下午的 penalty 都要给 super， 很简单的一个理解。但是我到时候呢也会教大家去 ATO 怎么找那个 ordinary time earning 的那个 chart， 它每年都变呀，而且它变它不告诉你。因为我上一次就是发现了有一个东西变了，但是我就没有收到任何的 notification。 所以是系统不会自己调的，要手改的。你一般的 payroll 系统它会跟你每年 update， 你做 year end 的时候它会把 tax table 啊所有的 regulation change 都 incorporate into that。 payroll 就是我说大体不变的是一个 payroll 的思想不变，但它的一些东西都在变，例如 tax rate 年年都变，大约数啊，我不说那个百分之百。然后就是还有就是这些 award 随时变，就是工作有一点就是大家以后工作开始第一件事儿，你去哪个 industry 工作，先把他们的 award subscribe 了，他任何 change 他都会告诉你。但是我不保证他是第一时间告诉你，因为我之前很多次我都发现他的 change before 他给我 send email 告诉我他 change。 哦，所以就这是一个工作的一个小经验，就是一定要自己 subscribe 一下你的 award change、yeah?然后这样的话他 award change 他会提醒你，尽管你自己发现不了，但是他会提醒你什么东西 change。 像是我们公司有很多 nurses， 我们 nurses 在一月份的时候，他本来就是原来就是像在 award 他会要求你做这个 shift 和那个 shift 你中间要有10个小时的 break， 他今年一月份突然改成8个小时，我没有收到任何的 notification， 我到3月才收到，但是我一月就发现了，我1月2号发现的，他上面写的时间是从1月18号开始。然后我这个人就是从来不存 award， 我一般都是每次用 award 我都去他的网站上去打开看一下，所以我就突然发现，哎，怎么变成8个小时了？因为我们当时给公司员工培训的时候都说，哎，之间就是，对，说错了，原来是8个小时，现在改成10个小时。原来当时就说你可以就是每天3班倒吗？然后就是8个小时可以这样安排下去，但现在的话他这个一改，我们公司所有的 roster 都要改，对整个都要改，因为你要 compliance。 但他好在是他在下面加了一个 clause， 说如果员工同意的话给你写一个 written agreement 也可以变成8个小时，所以我们就赶快给所有的员工发信啊，你愿不愿意就8个小时 break 呀、啊？因为正常的话他如果做7点到15点下午3点，然后晚上从23点再开始做，或者从21点再开始做都是可以的，因为他时间够了。但是我们现在就必须得等10个小时，他如果不给我 agreement 的话，我就要 pay double time， 第二个 shift 我就要 pay double time。 所以这些 award 它是实时 change 的，所以大家一定要 subscribe。 然后呢，你可以 save PDF copy， 但是我一般都是 save 一个 link， 每次都是就是直接点 favorite link 进去再 double check 一下。我一般都会在没事就会看两眼，因为我公司 award 太多，我们公司一共有8个 award， 4个 government award， 因为我们拿了几个 company government project， 所以我一共有8个 award。 我有一个 table， 我们的8个 award 每一个人的 afternoon night Saturday Sunday 都是一样的， afternoon night morning 这些 shift 的时间都不一样，有的看 shift start time， 有的看 shift ending time， 有的时候看它的 start ending time。 所以那你说这个我们是主要看 award 呀，还是那个 fair work commission， 还是 NES， 是哪 fair work commission 是 draft award 的人。刚才我说的 NES 是比 award 还 low 一个 level， 这个是主要，这个会比 award 更多一点东西。例如我们公司的 award nurses 他们有5个 week 的 annual leave 一年，他会比 NESD东西给的多，对，他只能比他就是staff employee benefit 只能比 NES 更好。 NES 只是一个 minimum， 你不论 drop 哪一个 award employee 都不可以有3个星期的 annual leave。 这个是对，这个最高。我们在一公司里面做一个刚开始的 junior 啊，最主要的是把这个 award 先看。award 一定，你如果是 apply award， 但是有一些公司我下面还会讲 EBA。大部分都有。对，下面还有 EBA。你如果有 award 就 apply award， 它是 employee specific 的。像我们公司的员工这8个 award 都是分开的，你不可能就是说你如果是 under 一个 government of nurses， 我不可能拿这个 modern nurses award 来 pay 他，因为他不是 governance 这些人的。这个 award 在 letter offer 里边都找得到。我过会儿给大家看一个 letter of offer， 啊，然后找得到是 which award apply to you， 不是说 award detail， 他不会跟你说你做哪个时间段 pay 什么。如果黑叉愿意做这个也是头疼，年年都得改。那我们会计 award，
会计一般都是 covered by clerical award。我们只是 pay above award， 它会有 minimum rate。例如就是会计有三年经验是 level three， 或者是 level 几，根据它那个 pay classification， 你可以读一下，它每个 pay classification 都会写的特别详细。你例如 retail award， 你如果可以去开门关门，你就是 level three， 你不可以 pay level two 的 rate， 因为 level two 不管开门关门。要根据你的工作职责，你的多少年的经验来决定它的 pay rate 这个 award。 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我们过一会儿有时间的话可以一起公司录一个 award， 我随便找一个 award， 我们一起来读一下看一下是什么东西。因为我当时对这个也是很迷茫，但是自己读完了之后就觉得很清晰。但这个 award 再来说，它就是规定了这些东西，规定了这些 minimum rate 啊 penalty 啊，Type employment 呢，一般就是说，按照这个 award 可以有 full time、part time、casual， 每个几乎都是一样的。不同的是，他会说有没有 minimum hours。例如 casual， 你最少你做一个小时，我也要 pay 三个小时，这都是在 award 里面能找到的东西。然后 flexible working arrangement， 每个 award 几乎都有这个，这都允许的。hours of work 就是说来规定你的 normal hours 啊。然后还有 allowance 啊 ，annual leave loading 啊，刚才有同学问到 annual leave loading，annual leave loading pay， 我们在后面会讲的更详细一下，每一个 award 的 pay 法不一样，但是 annual leave loading 不是必须得 pay 的，因为在 award 上面还有一个东西叫 letter of offer， 你的 letter of offer 只能比 award 还好，你不可能比 award 低。就是你如果 letter of offer 说了你是按照这个 award， 他给你的所有的 condition 在你的 offer 里边不可以比这个低。例如他说你的 rate award 说你就可以赔18块钱，那你在你的 letter of offer 里边他只能给你18 plus， 他可以给你18没问题，所有东西都要跟 award 走。他如果给你18 plus， 他可能就会 write off 一些东西，例如不赔你 annual leave loading 了。像是我们做 accounting 的大多数人，其实如果是 pay award rate 的话都需要拿 annual leave loading，但是就是因为公司pay了你一丢丢 high， 所以就不需要再pay你 annual leave loading， 他只要能证明他pay着你这个 rate 这个高出来这个部分能 cover 你的 annual leave loading 就可以了。美国公司加的不一样，加一个 percentage 不一样，每个公司都有每个公司的算法。然后这个 award 其实它 cover 了几乎所有的 industry。 那个 annual leave loading 不是固定时期，不是固定17.5 ，OK， 就是可以不一样的，可以不一样。annual leave loading 大家就这样写啊 ，annual leave loading pay 给你，为什么 pay？ 你去做 annual leave， 为什么我要 pay 你 loading？ 没有用公司资源，然后还出去玩了，公司给你 support。annual leave loading 最正式的解释是说，因为你如果不做不去 annual leave， 你有可能会做 shift， 你有可能会做 overtime。我等于 compensate 一下你去做 annual leave 了，没有拿到这些 shift loading， 所以我赔你个17.5。17.5就是说在这个ATO 的眼里，就是说是你可能会做到的 overtime 的钱，叫做 annual leave loading。所以它那个17.5不 superable 啊，太多了讲的这个地方。那个下面会我们在下面讲那个第二节课讲具体的一些。Payroll processing 的时候，我会再讲 annual leave loading， 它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地方。我跟我们公司的 system， 我们公司在换 system， 就是换那个 time attendance system， 然后我们那个 project person， 我跟他讲了至少3个星期还没搞明白。但是我相信大家没问题啊，因为他是专门是做系统的，他不是就是说要来理解怎么 pay 这个 employee。但是我们如果理解他那个 principle behind it， 做两个 test 就明白了。但是他还要做更多的别的东西啊。然后每一个 employee 几乎都是 covered by award 或者是 EBA。那个只有 employee 工资超过就是15万一年，工资超过15万一年，他可以没有 award， 他是 award free。其他的所有的员工都有一个 award， 他有的时候在你的letter of offer 里面不列出来，我有见过很多 HR 不列出来，但是你也是有 award 的。你需要做的就是 check 那些没有 award 的人每年的工资是不是比那个 national standard 低，如果低了就得赶快找他们，然后给他们来一个 salary review。但大多数现在没有人
拿那个工资吧。然后 award 有一个 annual increment， 就是3.5%，大多数 award 是这样的。我们有一个 award 不这样，我们有一个 award 一年涨两次，七月涨一次，12月涨一次。它是因为就是在这个 award 出现之前，还有一个叫 pre-modern award， 他们为了把那个他们的 payment catch up 起来，所以它一年涨两次。然后在这个涨的这个地方呢，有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在自己工作的时候要注意，它这个 yearly increment 它 apply 从什么时间 apply？ 如果是7月1号的话，大家觉得从什么时间 apply？ 7月1号按 date 算。如果我有那一个星期正好跨着7月1号在那里，我就前面几天配一个 rate， 后面几天配一个 rate。是7月1号之后的 first full pay period。如果你上个 pay 到7月9号，下一个 full pay 从7月10号开始，这个 new rate 从7月10号开始。有很多 employee 就以为哦，我那个 rate increase 了，你要从7月1号开始，不是的，从 first full pay period。就好像我们公司的涨工资的话，他假设这个 period 是他假设他3个月到了，然后他跟我讲我今年3个月了，那你为什么给我涨？我说你要从下一个开始，他不能可以给你涨。下个 full night 里面给你涨，就不能说你这个没有结束了。就是说他假设他3个月这一天是还在这个周期里面，然后呢他可以问我说，哎，为什么我不涨工资的话应该，然后呢为什么要3个月涨？就是我们公司那个要求、okay. 就是过了试用期可以涨的工资。那你们黑叉可以做决定了。一般就是这种涨工资，不论是 award 还是非 award，你的工资涨不会在你的 pay period 的中间涨，除非就是 HR 就非得给你他非得同意从那天涨，但实际上 by default 是从 first full pay period after the date。 所以所有的 award increase， 所有在 award 上的人，他每年Fair Work 都会发一个 increase， 这给你一个新的 rate 去 update， 所以这个是从 first full pay period， 我们不从中间涨，不会算你前面几天7天多少钱，后面多少天，都是从中间涨。哎，不是 ，sorry， 都是从 first full pay period 涨。那如果说公司同意从你，假如说probation 之后的那一天开始算的话，可以吗 ？probation 之后那天，公司可以，所以但是你就要 manually 做。啊，对。对。好。你就要 manually 做，很少出现这种情况。麻烦。对。一般都是说从 first full pay period 开始涨，包括 HR 给你 change， 一般也都是这个 pay 结束了之后你再开始涨，一般很少有人说从 middle 涨，除非你是 monthly pay， 也不可能等那么长时间，对，他就会有可能这个时候时间涨，你就要再给他 calculate 一下，但是整 award increase 就不需要了，因为你有 fair work governance， 他只说你只需要做这个，你公司愿意给 benefit， 你只可以给的更多，你不可以给少，例如你的 pay 要从下一个 pay 从10号开始，你不可以说我从11号开始给你涨，但你可以做到9号、7号、8号、1号，你只要愿意，你可以给它涨得比较早一些，但你不可以给它涨满。OK， 然后 default 的 casual loading 是25%，就是 casual employee 做工作的时候，他们一般都会有一个 casual loading， 几乎所有的我都是25%。这个25%呢，跟那个 annual leave loading 一样，为什么要给25%呀？ casual 它本来的那个没有年假，对，就高嘛。对， casual 是没有年假，我给你这25%，就是替补了你的年假呀、你的病假呀、你的应该有的那个 paid compassionate leave 啊，所有的东西，我给你这25%。所以你如果不来上班，我就不给你钱。我没有 obligation， public holiday 你不做，我不给你钱。这些 benefit 是没有的，还有 casual 随时来随时走。我要想我不需要 redundant 一个 casual， 我可以直接跟你说明天没有 shift， 你不用来了。对，我不需要再 pay 这些钱。如果你是 full time part time， 你需要 pay 很多 compensation 去 terminate 一个 employment， 然后但是 casual 有 non service leave， 一定要记住这个。然后 casual loading 在这个地方还是要看什么时候 casual loading apply。什么时候 pay， 它不是所有的 hour 都 pay， 像是我们的 nurses award 是 casual loading， 你不论做什么 shift 我都 pay， 是不是就是你的我给你的 normal shift 呀，是不是 overtime 呀，我都 pay。
然后我们公司有另一个 award， 他开周 loading 只赔，就是星期一到星期五的时间，星期六、星期天不赔，然后 public holiday 赔。所以这个看各自 award， 大家就是到时候就是记。但是开周几乎都是有一个开周 loading 的，嗯。然后到时候我们在下面算 time sheet 的时候呢，我也跟大家来看一下，就是如果是开周 loading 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它这个开周 loading 那个 percentage 是怎么算的？就是因为有很多人，我发现就是包括我们公司做了一个十几年的 payroll， 对这个开周 loading 也是很 confused 的，他给我们算错了。从我去那个公司，我就发现我们一直 overpay 了 staff。我们公司的开周如果他做 night shift 的话，他比他 Saturday 收入都高。我们公司如果做 public holiday shift 的话，如果开始做 public holiday shift 的话，它比做 public holiday overtime 都高。也就是说，你宁可给的 public holiday overtime， 说你来做个 overtime 吧，都比 pay 个 normal 都高。normal 比 overtime 高 ，sorry， 我的意思是 normal 就是你来 normally 做，我 overtime 有一个 sorry， 我 public holiday 有一个 shift 你来做，我不需要 pay 你 overtime。这个钱赔出去比你算 overtime 要高，所以这个 award 有时候也是很 ridiculous。嗯嗯 ，EDA， 大写的公司有 enterprise bargaining agreement， 它是说 employer 和 employee 的representative 他们站在一起来做一个像 award 类似的东西。它的简单的来说，它的好处比 award 好的地方就是它的 pay calculation 简单。他会可能会综合几个不同的 shift 的时间改成一个，然后让你算他的 pay 算起来比较简单一点，然后还有可能就是各种 allowance， 大家看 award 下面有 allowance， 他有可能直接就把你的 allowance 做到你 hourly rate 里面去了。所以一般有公司有 EBA 的，相对来说 pay 简单会很多，会简单很多。嗯，全称是 enterprise bargaining agreement。EBA 一定比 award 高吗？肯定会比 award 高，因为 EBA 是在 award 基础上 develop 出来的，它不可以就是损害 employee 的 right。 如果他如果在 EBA 下面 pay 的比在 award 还低的话是不可以的。所以你刚刚讲说15万之后就 award free， 那因为一般都肯定会就是 EBA 很容易高过15万，如果这样的情况下不打架，15万的工资已经是很高的工资，一般都是公司里面的 senior，他才不会被 award cover。 award cover 的 rate 从基础起来算是18.93元一个小时，最高的也是30块钱、40块钱、50块钱一个小时。他不，50块钱是多少？一年10万，他涨不到15万。但是有没有可能，比如说他这个公司 EBA 这个人呢，是按的 EBA， 比如说他已经超过15万了，但是他的 annual leave 就给他就是变少，或者是没有？不会减少 annual leave 的 staff 也不会同意的。我之前看到一个就是他薪水大概是20万，但是他 annual leave 就少，这样子是有没有重？他有 salary， 他有一个东西叫做 salary package， 也就是说在你这个 salary package 里面，你可以选择，如果公司高到一定程度，你可以选择少 super， 你可以选择多一些 car allowance。一些东西在里面，但是我没有见过少 annual leave 的。嗯，我没有见过少 annual leave 的，我只有见过多 annual leave 的。但是如果少就是不行，你可以。但他超过15万，他不 cover 的 by fair work， 他可以做任何事情。所以就还是对。但是 employee 既然能 argue 到一个20万的 pack， 他也不会就是想让自己少 annual leave。越是这样的人，越想要 annual leave。不是他 pay out 很贵呀、啊，他可以不 take， 他放在那里等他。走的时候很多钱啊，对啊，对，因为他只要工资超过15万，他可以没有任何的 annual leave， 他可以自己 negotiate 他的 pack， 因为他工资超过15万 ，fair work 不 governance， 嗯，嗯，嗯，所以 EBA 最简单的就是说，他把很多的东西都 group 到一起了，然后呢，来让你 pay 简单一些，他不会 ridiculously high 的，他 ridiculously high 的，他宁可多 pay 几个 payroll officer 来付工资了，他只是为了公司。管理起来比较方便，适合自己公司运营。例如一些特殊的 industry， 像我以前做 pest control， 他们用的全部都是 EBA。嗯，因为 pest control 是这家做2小时，那家做2小时，那家做2小时，
你要根据 award 走的话，他 minimum hour 你这边做一个小时，我配你三个，一个小时配你三个，一个小时配你三个，还有中间 travel time 怎么弄？他所以 EBA 会做起来比较简单，对于大型的公司来说，嗯。还有再就是，你刚才提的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在后面会讲到，我们employee payment 有几种，我们有 salary based 的，我们有 wage based 的，我们还有 shift worker。各种不一样，你像是有一些人像是 real estate， 我们 process 大多都是 commission based 的，你没有 pack， 你没有 minimum rate， 但是你卖房子卖得多，你的钱就哗哗的下雨啊，对不对？